上集说到孩子留下的这本医书可以说是无价之宝，他们商量一定要找到孩子还给人家。于是铁柱来到卷饼摊位前，知不知道那俩孩子住哪儿？我跟你说话都耽误我做生意了，那我可不划算。你要是买几个卷肉饼，我就告诉你。肉饼我不买，嘴巴子我倒是能给你几个，然后把你卷到饼里，立刻告诉我那俩孩子在哪住，别他妈跟我废话。那俩孩子就住在市场后面那个塌了一半的破诊所里，过了马路就能看到。话音刚落，铁柱和岳林便离开摊位。选我，有那么大的饼吗？铁柱，你快看，他们在那边。就在铁柱想要过马路的时候，一辆破旧的面包忽然开到孩子的近前，直接把俩孩子给拖进面包疾驰而去。俩人立刻找到附近的巡逻队员，可能是孩子的家人或者是亲戚，我们也只能帮着留意。那俩孩子的父母嘎了，如果有亲戚的话，还能要饭吃。那你们是孩子的什么人？我们不是孩子的什么人。那不就得了，这跟你们有啥干系？该干嘛干嘛去吧。铁柱还想说话，就被岳林给阻止了。铁柱，我们还是先回去再说吧。那些人不会对孩子做什么吧？最大的可能就是为了那本医书，那些人也不会是简单的人物，走一步看一步吧。晚上回到家，铁柱来到平湖边。大强，明天我带你去买台拖拉机，以后送鱼的活就交给你做了。刘大强哇的一声大哭起来，这一刻堵在嗓子眼里的那股心疼、难过、痛苦一下子被冲开。铁柱没有阻止，转身离去，他需要这么哭一场才能振作起来。转眼到了第二天，来到市场，铁柱先跟赵瑞东打好招呼，以后就让刘大强继续送鱼，价格不变。赵瑞东爽快答应了下来。跟着俩人来到农机市场，铁柱一眼就看中一台大马力的拖拉机，价格5500块，当即付钱买下。行了，别像个娘们似的，以后咱俩就是兄弟，赶紧把拖拉机开回去，从明天开始好好给老子送鱼。铁柱也是满脸的无奈，眼看就要变万元户，现在只剩下3000块钱，还得继续摆摊卖鞋。在拿鞋的时候，铁柱发现这鞋厂的鞋好像除了他就没有人买。今天也不是礼拜天，咋没有人上班呢？你还不知道吧？这鞋厂都要倒闭了，工人都放假在家待着呢。怎么会这样？不是说这鞋厂的生意都很好吗？设计不行，现在大家都认南方那边过来的鞋子，人家的鞋子款式好，做工也好。孙老板这几天也去南方取经了，谁知道以后会咋样？铁柱，你还是能多拿就多拿点吧，要是工厂真的倒闭了，你想拿也拿不到了呀。这次铁柱又拿了400双鞋，还是去了新县，专门去那个诊所看了看，以为孩子能够回来，然而却发现很多人站在诊所的门口。大叔，这里发生了什么？太可怜了，住在这里的俩孩子昨晚嘎在了这里，据说是被人给嘎了。人心得邪恶狠毒到什么程度才会这样丧心病狂？铁柱不想再看下去了，一整天都是无精打采，鞋子也只是卖出10几双。回到上平村，就见王霞跟岳林在院子里等他。铁柱怕他们难过，就没把孩子的事告诉他们。没有你们帮我，鞋子都没卖出去几双。就在这时，岳林把今天收到的电报递给铁柱，上边只写着8个大字：愤怒回省，即日启程。你打算回去？岳林低着头，有些话他不知道该如何说。王霞着急就带他把话说出。如果岳林回去，可能就再也回不来上平村，你们也不可能再见面，但是不回去是不行的。岳林他爸在省里非常的厉害，你知道吗？如果岳林不回去，他爸一句话就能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小林，我知道你是怎么想的，其实你想回去，而且你也会跟你的父母说，我们已经不在一起了，这样他们还能给你安排一份体面的工作，是这样的吧？这的确是岳林的内心所想，只是不想说的那么直白。现在铁柱把他的心里话都说了出来，他也默认的低下了头。铁柱也并不会怪他，他们之间显然还没有发展到不离不弃、生死相依的程度。况且他曾经对岳林做的那些，是岳林心里永远都无法愈合的伤口。没什么的，你不用管我咋想，我说过了，你做的一切决定我都支持你。什么时候回去跟我说一声，我送你。好，那明天让我娘给你包顿饺子吃。行，那我先回去了。岳林的心里也不好受，可是有些决定还是得下。俩人回去之后，铁柱在院子里站了很久，楚喜仙跟王秀莲也只能是唉声叹气。第二天一早，铁柱去了别的县继续摆摊卖鞋。他知道这个时候应该想法挽留岳林，而不是来这里挣钱，可他无法让自己安静，无法从矛盾中挣扎出自己的心，只能用这种方式来发泄，让自己冷静。在他的疯狂叫卖声中，鞋子被一卡空。直到这时，铁柱才发现自己的声带都喊破了，整个嗓子都好像被火烧一样。家里很是热闹，同学们都来了，一是为了给岳林饯行，也是为了蹭顿好吃的。楚喜仙跟王秀莲做了满满一大桌子的菜，比过年都丰盛。但是铁柱没有回来，谁也不动筷子。就在这时，铁柱回来了。铁柱回来了，我们开饭吧，我可是饿了。铁柱，我还给你买了啤酒，今天小姨陪你喝点。铁柱的声带破裂，只能是沙哑着嗓子说道：小林，我给你买了点东西。听到铁柱的声音，岳林当时就是一愣，眼眶也红了起来。俩人来到院外，
岳灵心疼地问道：“你的嗓子怎么了？”没什么的，我给你买了皮箱，你可以用它装东西，还给你买了些吃的，你带着路上吃。我还给你买了新衣服，你明天穿着它回家。岳灵的眼泪再也止不住地流下。你能不能别对我这么好？你明知道我恨你，永远都不会原谅你，可你为什么还要这么做？为什么？我不会领你的情的，我不会跟你在一起的，永远也不会喜欢你的。男人一旦沉沦在感情的漩涡，即便死也绝不回头，只要真爱就一定会坚守下去。我也没有放弃，我还在争取让你留下来，可你想走，我怎么挽留？但是你记得，此生此世我都不会放弃这份来之不易的感情。说完，铁柱便迈步走进屋里，没有任何商量的余地。续接上集。第二天早上，铁柱送岳灵来到了火车站。回去之后记得给我写信，你身子骨虚，还低血糖，贫血，永远都要在兜里放糖，别吃凉的，要多吃肉，多喝奶。我还给你买了巧克力，待会在路上吃。这无微不至的关心让岳灵实在没有勇气再去看铁柱的双眼，而是转眼看向远处。铁柱又拿出5000块钱塞给岳灵，这钱你拿着回去买些有用的，千万揣好，别让人偷去。就在这时，火车也缓缓开进月台。好了，别难过，你记得我这句话，咱们很快就能见面的，谁也别想阻止我去爱你，走吧。岳灵湿润着眼眶，提着皮箱在铁柱的目光里头也不回地走进车厢。隔着玻璃，铁柱眨也不眨地看着岳灵。岳灵隔着窗户示意他走吧，别再看了。铁柱微微一笑，转身便向出口走去。就在火车缓缓开动的那一刻，身后忽然响起岳灵的喊声：“铁柱，你混蛋！”铁柱猛然转身，当他看到岳灵就站在他身后的那一刻，他不顾一切冲跑过去，把岳灵紧紧地抱在一起。你为什么不挽留我？你为什么就让我走？你混蛋！你混蛋！我说过我会永远的支持你，永远的宠着你，永远的爱着你。为了你，我连父母的话都不听了，他们一定会被气死的。不要紧的，只要给我点时间，后面的就交给我了。如果连老丈人都搞不定，我铁柱俩字倒着写。那我现在就去给他们打个长途电话，尽量的拖延点时间吧。俩人随即来到邮电局，岳灵把电话打给了父亲岳启耀。今天就要回来了，还打电话干什么？爸，我想跟你说，等2个月我的实习期满就回去，现在放弃的话，会影响我以后找工作的。就算实习期满，你还能得到工作的机会吗？我看你分明就是舍不得那个农村小子。我不管你们是什么狗屁的自由恋爱，你立刻给我回于市来。你的对象只能由我们安排，不可能让你自己去找。现在都是80年代了，你怎么还要包办婚姻？我喜欢谁是我的自由。我说了，2个月后实习期满我就回去，你们别逼我做那些我不愿意做的，那样我就永远也不回去。你想造反是吗？我看你……话音未落，就被岳灵的母亲徐佳颖给抢了去。琳琳，你在那边过得好吗？妈，我过得很好，让您担心了。琳琳，妈妈很想你，今天就回来吧。那边的实习跟工作，爸爸妈妈都可以给你重新安排。你也知道你爸的脾气，他就是这样，你别跟他一般见识。你跟一个农村男孩子谈恋爱的事，妈妈原则上是不反对的，但是妈妈想跟你说，你现在还年轻，还有很多选择的机会。你跟那个农村人，无非就是你在农村寂寞孤独时产生的错觉而已。等你离开农村，你就会发现会有更多更好的选择。农村人是根本配不上你的。听妈妈话，回来吧。妈，您就支持我一回。我说过2个月实习期满就立刻回去，2个月能改变什么？能决定什么？到时候我回去都听你们的安排。只给你2个月的时间，到时候你一定要回来。旁边立刻响起岳启耀的怒吼声。胡闹！你让他……话音未落，徐佳颖就把电话挂断。另一边，铁柱在岳灵打电话的时候，就看一个老头手里卖的邮票。大叔，你这些邮票都怎么卖的呀？价钱不一样，看你要哪个。铁柱随便的点了几个，价钱有20、30，还有80的。紧跟着铁柱又指向那枚红票。这个呢？多少钱？这个100块钱。你问来问去的，到底想要哪个？不买就别瞎问。一枚邮票100块钱，它的面值才5分，这也有点太黑了吧？你到底懂不懂集邮？这东西能从面值上看吗？要看收藏价值跟市场的稀有度。这枚邮票现在市面上比较少，所以价格就高。你要是不懂，就别在这浪费我的时间，哪儿凉快上哪儿待着去。大叔，好好说话，我不买在这为啥？你咋像更年期失常了似的呢？你才更年期失常，你全家更年期失常。大叔，您消消气，再提出前列腺肿大，那多不值得。我是真的买邮票，就是觉得有点贵。这样吧，这个红色的邮票我要了，诚心实意的，你给我便宜点。你要是诚心实意的买，80你拿走，成交。此时此刻的铁柱心里是极其的激动，但也觉得有点对不住这位大叔。可买卖就是这样，有的利益只能一人得到。才收好邮票，岳灵也来到近前。我爸特别的生气，都在电话里跟我打起来了。还好我妈比较明事理，她答应给我2个月的时间，如果这2个月内我能正式工作，或许就能留在会市，否则我就得回于市。交给我好了，用不上2月我就能让你工作。那么现在咱去批发点鞋子卖，晚上一块回去。好，
对了，铁柱，有那俩孩子的消息吗？没有消息，我还专门去问过市场的人，都说没有见到俩孩子。你也别担心，他们会回来的。咱们去鞋厂吧。批发了鞋子，吃了午饭，俩人便来到县里卖鞋。是不是那个实习办的周恒负责你的工作？他负责推荐给用人单位，实习生的资源大部分都在他的手里，用人单位也是看他的推荐用人。那么这个周恒有没有什么喜欢的东西？这个我不太清楚，你怎么问这些？每个人都有自己痴迷的执念，男人的世界无非酒色财气，只要投其所好，就能够为其所用。现在这个时代已经不再是过去的时代，利益会成为每个人追逐的东西，包括周恒。我只要掌握周恒的爱好，就能够让他非常愿意给你推荐工作。岳灵惊讶地看向铁柱，他居然能有这样的想法，他还是那个只有初中文化的街溜子吗？鞋子虽然卖的不多，但是俩人还是蛮开心的。回到上平村，也买了一堆吃的。楚喜先跟王秀莲见岳灵没有走，笑得合不拢嘴。很快，王霞也来了，还是不舍得是吧？是啊，舍不得你行了吧？赶紧收拾吃饭吧，我们买了你最喜欢吃的肘子。一顿饭下来，大家吃的是欢声笑语。